欢迎您的到来，亲子情感频道。如果您觉得视频还不错的话，请点击订阅并点赞，同时可以分享给您的朋友。您的支持是我的创作最大动力。转入正题，少不更事指的是年少没有经历过社会的洗礼，还没有完整的世界观价值观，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单纯、天真。正是因为这种单纯天真，还没有成年的孩子更容易受到他人的诱骗，不知社会险恶的他们总是轻易相信他人，从而要自己陷入险地。网上男友家住福建石狮市宝盖镇的小青是一名普通的初中生，和很多孩子一样，他迷恋上网，喜欢利用社交平台交友。那个时候，小青的同学里面都流行网恋，小青最好的朋友也在网上找了一个男朋友，在好友的撺掇下，小青也开始物色自己的网上恋人。2012年的10月5日，小青在网上认识一个19岁的男网友熊某荣，小青还才刚满13岁，正是单纯的年纪，在认识男网友的第二天，便成为了他的网上女朋友。两人之间每天你来我往，青春期对爱情正是极其向往的时候，小青对自己的这个网上男朋友很是好奇，没有什么戒心的她，在认识的第3天就答应了熊某荣见面邀请。因为小青年纪还小，所以两人的会面地点选在了小青家附近的科技园。两人在见了面之后，熊某荣对小青很是满意，小青也觉得自己的这个男朋友非常成熟稳重，于是二人很快便发展成为了线下情侣关系。熊某荣本身其实是四川宜宾人，早年辍学来福建打工。熊某荣本身外貌条件以及家庭条件都不好，一直也没有什么人能看上他，有了这么一个女朋友，还比自己小，熊某荣是怎么也想不到的。熊某荣考虑到自己很快就要到结婚年龄了，是时候需要来找寻结婚物件了，线下小青就是最合适的人选，因此熊某荣便生出了想要将小青带回家当童养媳的想法。而此时的小青并不知道自己的男友已经打住要把她带回四川乡下的主意，依旧满心欢喜地跟住熊某荣到处游玩。几天之后，熊某荣觉得时机已经成熟，他知道自己的女友小青对学习没有兴趣，便借助帮他介绍科技学校幌子，将其带离了福建，坐住大巴来到了四川宜宾，随后又转乘了数趟车，来到了熊某荣的老家，将小青以女朋友的名义带回了家中。直到见了熊某荣的父母，小青才反应过来，自己的男友根本就不是带她去找学校，去学服装设计，而是带住她来到了四川的一个乡下。刚开始的时候，小青很是害怕，她害怕自己的父母发现她不见之后会多么的着急，可是很快，在熊某荣的安慰下，小青很快就冷静了下来，想住反正自己回去还要上学，还不如就在这里好吃好喝的快活玩一段时间，之后回去的话，父母也不会怪罪，只会更加心疼自己。于是，小青就这样在熊某荣家里住了下来。熊某荣当然没有那么好心，白白养住小青。在小青待在他家里的这段时间，熊某荣多次诱骗小青，和其发生了数次关系，而小青并不知道这究竟意味着什么。住急忙慌的家人，当小青在四川休假的时候，福建这边的小青家人已经快急疯了。在10月10日，小青父母接到学校老师打来的电话之后，便开始了紧锣密鼓的寻找。小青没有去学校上课，那究竟去了哪里呢？2012年10月11日，小青堂姐张某某的手机上突然收到来自小青的一条简讯，小青在简讯里面称其去找学校学科技了，要张某某转告她的父母，不要去找她。她说自己的男友会将自己照顾得很好。从这条简讯中，小青的父母知晓了小青是和一个男生跑掉了，于是他们赶紧寻找男生的身份，最终找到了熊某荣的社交账号。但是仅凭这个社交账号，小青的父母根本就没有办法锁定对方的具体讯息，于是小青的父母直接报了警。警方通过熊某荣的社交账号，直接锁定了他的真实身份。2012年的11月7日，熊某荣被警方抓获，
小青也得以获救。在父母的询问下，小青将自己的经历告诉给了父母。小青父母从小青的话语中怀疑她被强行侵犯，于是向警方提起了这个可能，并带住小青进行了体检。最终结果显示，小青在近期确有发生性行为。熊某荣自己也在审讯中承认了自己的罪名。熊某荣拐带不满14周岁的小青，并对其进行侵犯，不仅构成了拐骗儿童罪，还涉及了强制让罪。前者在法律中规定，拐骗不满14周岁的未成年人，脱离家庭或者监护人的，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拘役。而后者根据强制让罪相关法律，这样引不满14周岁的幼女的，以强奸论，并且要从重处罚。强行与不满14周岁幼女发生关系的，无论幼女是否同意，都应构成强制让罪。因为在法律中，不满14周岁的幼女对发生性行为的同意是无效的。强制让罪一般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最终，熊某荣因为态度良好，并且自觉交代自己的罪行，也并且产生极其严重的后果，法院对其酌情处理。最终，熊某荣被判处有期徒刑4年6个月。熊某荣是成年人，他本应该知道自己的行为对小青来说究竟意味着什么，可他依旧我行我素。充足的社会经验并不是他用来拐带单纯幼女的工具，反而作为年纪更大的他，更应该克制自己的行为。希望这4年多的牢狱刑罚能够要其明白他行为的错误。感谢观看，如果喜欢请订阅并为赞成。如果你有任何建议或想法，请在评论区留言。